推荐来读海大吗？推荐啊！公车司机很有人性，公车司机他不会凶是不是？他很暴躁。如果你想要念跟海有关的东西，这边应该会还不错。对啦，如果是想跑船之类，那就是来海大啊。跟海事方面有关的话，海大那是首选。那你是对海事有兴趣的？我是走一步看一步，不推荐。所以太难了，快逃！不怕湿，不怕冷，然后不怕衣服臭掉，可以做好1年下雨300天的准备的话，就可以来。喜欢玩水的尽量来。如果喜欢看海的话，就来吧。推荐也不推荐，冬天天气很差。之前刚开学就是要来这边夜市什么的，然后说天气都很好，就被骗了，都被跟着学。